这些是因为我们的贪嗔痴三毒的烦恼所造作的种种的业，所以造就了一连串的因缘，让我们不断的轮回受苦。那像中阴身，所谓中阴身就是我们人死后应成的形式。那这个形式不是我们现在的长相，比如说像电视演的，这个人死后他灵魂飘啊飘的，就变成了那个长相，变成了那个人的灵魂在那边飘。不是哦，中阴它是关系着下一次轮回投生的样子，所以呢，人死了之后变成了中阴的样子，不会是这一世的长相，它会是下一世的长相。如果下一世投生是变成了一只猪，那它中阴身就会变成一只猪哦。如果说他投生下一次是会变成天界做神仙，那他中阴身的长相就会变神仙。那其实天道、阿修罗道跟人道，他们所受的苦，相较之下是比较轻微的，所以被称为三善道。而且它有一些短暂的享乐、短暂的快乐，但是呢，它还是以痛苦居多的。所以我们要知道，其实三恶道虽然是苦，但是呢，三善道也不完全是快乐的哦。那其实呢，事实上六道的本质，我们在这里就会看到，其实六道不管三恶道，不管三善道，六道的本质都是痛苦的，都是虚幻的，都不是真实的，绝对没有在里面可以找到永恒真正的快乐。所以我们一定要想办法跳脱出去。那再来要想到，我们人死后是要投生哪一道？这个是我自己决定吗？是不是我自己决定要去哪里？我要做什么就做什么？还是运气呢？如果运气的话，抽签抽中，这一次抽到了要去做人就做人，这一次抽到要去地狱就去地狱，好吧，去地狱受苦可能吗？这样好像充满了不公平，充满了不定数，应该不是这样的。其实还有就是有人说有神在主宰，所以努力在拜神，让他可以给我好一点的地方去。那我将来再次投生，做个大富豪，有钱人家的小孩好了。这个好像也有点牵强，说不太过去。其实真正的转生，绝对不是冥冥中有神在主宰我们，也不是运气而言，是取决于我们过去到底是做了多少事，做了什么事，你做了多少好事，做了多少坏事，一点一滴累积下来，记录下来，就决定出再来要到哪里去。那这样说起来，生命我们要投生到哪里，真的取决在我们手上耶。所以我们生命的下一个投生，决定权在我们手上，命运在我们之手。只是说那一点一滴累积下来的都不容忽视哦。那像是有人做了坏事，像刚刚的王大伯，你看他又杀生，又不信佛法，还骂妈妈，对妈妈的那么不好，不孝顺，那他就造下了极大的恶因。那他所受的恶报呢？很明显，他就坠到了地狱去受苦，去承担他恶业所造下来的恶果。而且他地狱的业报受完了，还要投身到那个畜生道去做鸡，换他去体会下被做鸡被宰杀的痛苦，那恐惧，那生命的无奈，那换他去感同身受。这就是自然，生命形式自然的运作，那才是最公平的自然法则。所以其实我们有些人怀疑说，地狱神仙住的天界，或者是孤魂野鬼，到底是不是真的存在？有人怀疑他这个问题不是现在才有，这个问题是自古以来非常多人研究的问题，而且呢，有太多各自不同派的说法了。像蛮常有人主张说他们不存在，他们存在于我们心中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如果我们认为它存在，它就存在；我们认为它不存在，就不存在。真的是这样吗？那如果说可以这么简单的话，我可以认为没有地心引力的存在，会不会就真的没有地心引力的存在呢？会不会我认为没有地心引力，苹果就不会从树上掉下来了呢？它从天上飞上去，好像不太可能吧？那我们只是看不到，就说它不存在吗？那会不会只是我们众生的愚痴，把我们本来看到的事物给遮住了，让我们看不到？
那因为我们看不到，然后让自己变更愚痴吗？应该不是吧？说不定呢，我们现在在否决那些地方的存在，在这个同时间，地狱里面也有一大批的人在争论着说：“哎呦，是不是真的有人的存在呢？是不是真的有世间的存在呢？是不是真的有那神仙的存在呢？谁知道？所以应该去相信自然法则是公平的，因果轮回取决于自己，一点一滴都在自己的身上。所以呢，我们接下来就要去谈论六道。那我们仔细的去了解六道是什么。那接下来我们就请下一组的人张书耀、许桂英上场。大家好，我是张书耀，我是许桂英。今天呢，我们来讲有关地狱道里面的各种地狱以及各种苦刑。其实啊，是在六道里面，生于地狱道里面所受的苦是最可怕的。那我们先来讲最恐怖的地狱道好了。最恐怖的地狱道，那到底是多恐怖呢？别急嘛，地狱道其实仔细去细分，有8大热地狱、8大寒地狱、禁边地狱以及孤独地狱。那么什么众生会生于地狱道？一般来说啊，其实就是有些坏人啊，做了很多恶业，造下了去三恶道的因，才会有三恶道的果报。那等到果报成熟的时候呢，他就投身到三恶道里面去啦。当然最严重的就是我们常听到的地狱道，其次是恶鬼道，那再轻一点点呢，就是畜生道咯。不过啊，这只是一个概略的说法，真的要仔细去说的话，还需要很多时间。这就是大家所说的因果报应。那其实地狱有很多种，每个地狱道的众生寿命又都不太一样哦。那地狱的众生的寿命又到底是多少呢？跟我们人一样吗？唉，当然不是啊。其实每一个地狱都不一样的。最年轻等活地狱的众生寿命平均大概是500岁。或许会有人有疑问，500岁听起来很好啊，比我们人类足足多了5倍耶。错啦，因为啊，我们人类在人间所受到的痛苦，远不是地狱道能够相较的。地狱道所受的痛苦真的多出我们很多，所以呢，在500年间，他都是在受苦的，而且啊，他的500年不是人间的500年哦，他的500年啊，实在是太多了，因为他的一天是天界的500年，而天界的一天又不是人间的一天哦，天界的一天是人间的50年。哎呀，天啊，500年、50年，怎么这么多啊？许桂英，你倒是算算看，到底是多少啊？这数目也太大了吧，叫人怎么算啊？说的也是，你这么小，当然算数不好啦。没办法了，身为大哥哥的我呢，只好勉为其难的帮你算了。啊，是262000亿年呢，而且啊。他还是地狱道里面年纪最轻最浅的，其他地狱道众生寿命都是以倍来计算的哦。我们来幻想一下好了，如果呢，我昨天吃了一盘肉，造下了去等活地狱的因，那么就等于说我可以去等活地狱受苦262000亿年。那等到我从等活地狱回来的时候，嘿，我就可以在博物馆里面看到我的化石了耶。好啦，我来问一下许桂英啊，许桂英啊，你最近吃了什么肉啊？猪肉，唉，真是太可怕了！你已经造下去受苦262000亿年的因了耶！啊，那不是完蛋了？好啦，不要紧张，吓你的啦。其实只要真心忏悔，很多罪恶都是可以被原谅的。那前面也有提到，地狱有分成4个类别。第一个类别是8大热地狱，
八大热地狱的第一个地狱就是刚刚说的等活地狱。等活地狱的众生呢，他们受刑的方式我记不太清楚啦。许桂英，你来帮帮忙吧。他们就是会拿起兵器、武器互相残杀，一直杀，一直杀，杀到对方都死亡之后，可是他的死亡只是一种假死状态，会有一种清凉的风吹过来，然后呢，他们就会又起来，又一直杀，足足262000亿年。真是太可怕了。我还记得呢，第二个地狱呢叫做黑神地狱。黑神地狱的痛苦又不太一样，它会被强行按在已经烧热到通红的铁板上，然后呢用烧热的铁具在他们身上做烙印，再把他们身体切成一块又一块的。天哪！而且呢，他们被肢解的痛苦跟人类被肢解的痛苦不太一样哦。他们被肢解的痛苦，这样讲也不对。我们来打个比方好了，如果今天我在切菜的时候很不小心的把自己的手指切了下来，那么当然啦，我会感到断处很疼痛。可是掉在地上的手指就不会痛啊，对不对？可是在黑神地狱等活地狱的众生就不一样咯。他们哪怕是被剁成肉泥，他们都还是有知觉的耶。这么恐怖的痛楚，叫人怎么忍受啊？还有更严重的是综合地狱，后面又有更加恐怖的嚎叫地狱跟大嚎叫地狱。大嚎叫地狱的痛苦呢，怎么讲？他们呢是会不断痛苦的惨叫，顾名思义啊，大嚎叫地狱当然就是比嚎叫地狱还要更加严重咯。烧热地狱里后面呢也有个极烧热地狱，跟刚刚的大嚎叫地狱一样，极烧热地狱呢也比烧热地狱还要严重，但这些都不是最恐怖的哦。还有啊，地狱到底有多少？一次想清楚啊！怎么那么好笑啦？那再来就是无间地狱。以前许桂你记不记得？以前有一部电影叫做《无间道》，对不对？对。所谓的无间，其实又称为阿鼻地狱。那其实呢，为什么无间会痛苦呢？因为它是完完全全没有一丝一毫的间断，不断的在受刑。怎么讲？前面的地狱道的众生呢？前面地狱道的众生都还是会有这么一点点的休息时间。可是呢，在无间地狱里面的众生都是完完全全没有机会休息的，只能不断的受刑啊！而且他们受刑的时间已经长到用劫来计算了耶！这么恐怖。好啦，八大热地狱终于讲完啦，接下来讲第二个类别，八大寒地狱吧。这个我知道，让我来说吧。在生于这个地狱的因缘，包括偷人家东西呀，或者是让人家人死等等啊。那这个地狱的名字有猫地狱、猫猎地狱，还有讹杂诈地狱、赫婆地狱、虎婆地狱、例如青莲地狱、例如红莲地狱、例如大红莲地狱。在这个地狱里，它在那个最轻的地狱里，它的平均寿命大概是96亿人间年。他们就长期处在一个没有火、没有太阳、也没有月亮，更没有一丝丝光明的地方，中冷风吹袭着他们，让他们受尽寒冷的折磨、痛苦。那这些都只是